友近期推出新专辑，暌违两年回归乐坛，再次横扫各大音乐榜单，创下超狂成绩。近日就一名美国爷爷拍摄了观看 IU 新曲 MV 的 reaction 影片，没想到被 IU 本人注意到了。爷爷在影片开头称自己是 Yuna 爷爷，他还精心打扮，穿上衬衫马甲，搭配 IU 主演的韩剧《德鲁纳酒店》的徽章。他还在观看 IU 的新曲 MV 时，脸上一直保持着笑容，且不断称赞 IU 很漂亮，就大赞 MV 很有趣，认为 IU 除了拥有作为歌手及演员的能力之外，在制片方面也很厉害。影片引起热议后，IU 本人透过个人 IG 分享了爷爷的影片截图，并表示爷爷的影片让他感到很开心，也大赞爷爷的服装很适合他，接着亲自邀请爷爷来看自己的演唱会，借此感谢对方的支持。网友们纷纷大赞 IU 真的太暖了吧，爷爷得知消息后一定会超级开心的。